条纹上衣男子走路一跛一跛的，被远警上铐带上警车。他就是这回闯入工厂的窃贼，光天化日之下大胆行窃。我就问他说：“你怎么进来？”他说：“我就被追杀，然后跑进来。”我跑进来，那你怎么进来的？他就支支吾吾就说不出来。我没有看过，但是我有听过对面的邻居说，他会就是把人家的摩托车打开之后，看里面有没有些钱财啊拿取。43岁的刘姓窃贼以为清晨上门不会有人，没想到正巧遇上屋主回家，就算躲起来了，还是发出声音，当场被发现。当时这名老板回来之后，听见工厂里面有异常的声响，因此马上打开监视器查看，果然告警系统显示有陌生人长时间待在里面。确认工厂被闯入后，屋主马上打开电灯，结果惊动嫌犯。双方在屋内僵持了一下。回顾当天的时间轴，清晨6点20，窃贼就进到工厂搜刮。6点半，屋主运动完回家了，察觉不对劲，开始抓小偷。40分趁隙逃走，两人整整在屋内共处10分钟。而当时他供称被追杀才躲进来，屋主没采信，怎么还会放他走？钱财是小事啊，让家里的安全才是重要。我就过来看一下财损，其实有意无意把他放走。3代同堂都住在楼上，就怕发生冲突，让家人陷入危险。屋主选择让他离开，才报警，也还好顺利在3重逮到人。不过嫌犯利用万用锁闯入工厂，现在业者也换成电子锁，就怕又被小偷盯上。警方也提醒，遇到和歹徒共处一室的状况，要以自身安全状况为优先，确定没有危险后再报警，以免发生冲突。记者高早翠宇新北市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